在生命的旅途中，我们总是在不断地累加自己。我们中的大多数人认为，拥有的东西越多，人生就会变得越有分量。甚至我们会以人生拥有的多少去考量人生的价值。但有一种人，他们的人生丰盈到无以复加，富足到无可比拟。那是怎么样的一种人呢？今天云公子为您来读张晓峰的《不能被增加的人》。我很惊讶，原来到最后我连一件礼物都不曾预备。我早就接到他发愿的邀请信，当时只觉得要买一件礼物并不是难事。可是明天他就要发愿了，我仍然还没找到一件合适的礼物。初识他是在淡水的一座山头上，古朴的修道院里，青绿的葡萄串尚未熟，四窗的花香里低放着一只巨大的铜制的十字架，他的白衣服烧灼着异样的白。他就要正式发愿了，我该送他一件礼物。他们对我那么好，从那么遥远的山上为我送来自烘的热蛋糕、自制的大蜡烛，但我却找不到一件可送给他的礼物。在他的发愿之日，在他立志以贫穷服役为终生目标的日子，如果我送他一点小摆设，他该放在哪里呢？如果我送他一篮花，那一雕的繁花怎能切合他永恒的誓愿？而且我怀疑他会责备我说，为什么不用他去周济穷人呢？我能送他唇膏吗？当他亲吻小孤儿的时候，他早已有最美丽的红唇。我能送他胭脂吗？他奔波于山径去服役人的时候，他已有最动人的朱颊。我能送他衣料吗？神圣的白袍已将他嫁给理想，世间还有什么花色的衣料足以装点他？有什么臂串足以辉煌他操作的手臂？有什么项链可以辉映他垂向卑微者的头顶？有什么耳环配悬在那倾听他人忧烦的耳朵？有什么别针可以点缀那忧湿的心胸？有什么戒指可以戴上那为人合掌祈祷的手指？世间这么大，市场这样喧腾，而我却买不到一个可以送给他的礼物。我打算这一件礼物给一位国外的牧师的时候，同样的困难又产生了。我才忽然发现，这世界上原来有一种人，你简直无法用任何东西来增加他，他自己已是一个完美的宇宙。也许我可以学别人一样，把猪肉干、牛肉干之类的东西当成土产送给他。但我知道，给一个忙碌的习不暇暖的人，他不可能有时间坐下来嚼零食。所有的食物似乎都不在他的心上，他的零食不是被忘了，就是分给别人去吃了。如果我送他一件衬衫或者领带夹和袖扣之类的东西，他也不会记得装扮自己的。
他的一副眼镜架已经用了10年了，松得划在鼻翼上，他仍然不肯更换，只说何必呢，都成了老朋友了，都有了感情了。送给他一些小东西放在壁炉架上吗？他选择做牧师的那一天已经告别了沙发椅，而且他也没有壁炉。送他一点奢侈品吗？他的教区住着一些最贫穷的工人，他在他们中间只过着最简朴的日子。任何生活里千千绊绊的小物件对他而言都未必有意义。他是一个经常忘记自己的人，他必须别人的反复提醒才会猛然想起自己这个人的存在。他自己是不在他照顾的范围之内的。也许我可以送他一本书，但对于一个已经拥抱了这个世界的人，还有什么书可以增加他的智慧？还有什么知识可以提高他的价值？原来这世界上有一种人，你简直无法用任何东西来增加他，他自己已是一个完美的宇宙。